你好，这里是张林视野。南京新街口的惊魂一刻就在昨天晚上10点钟。中国江苏南京市最繁华的中心地带新街口，一名男子驾车突然撞倒一个女人，而且呢把那个女人呢反复的撵来撵去，据说呢这是他的妻子，因为他的妻子呢据说出轨了，所以他就如此残忍。出轨的女人你跟他离婚不就得了吗？这个世界上有的是爱情，为什么非要去反复碾压在公共场所？反复碾压呢是中国的这个一个中国人的一个发明，据说呢这是除了这样的变态残忍呢，也是因为中国的一个制度，赔偿制度。也就是说呢，中国司机呢发现呢把一个人反复碾压死了以后呢，比受伤以后呢付出的这个赔偿金额要少。因为把一个人弄死了以后呢，大概就是一笔钱就完事了，然后呢大不了就是说呢再有一点其他的惩罚。但是如果一个人受伤了，那有可能要付出几百万的代价。所以呢中国的这个荒唐荒谬的这个交通制度，交通这个惩罚制度，这个交通肇事制度，导致了中国司机呢都学会了碾压受害者。这又是一个当然这个碾压呢那就是受到其他司机的广泛请罚，因为这个人呢，这个男子呢可能是碾压的消息听多了，因为美国人真的没这个概念，在美国没有听说过有人开车来碾压一个人，不管是男是女是老人是孩子，哪怕更何况那是自己以前亲爱的妻子。然后呢这样完事以后呢，这个人继续开车又撞倒了一群人，然后车子不能前进了，然后他又跳下车来拔出刀子，又一口气又捅了几个人。最后呢据说呢有两种说法，一个是呢又劫持了一辆车然后驾车逃亡，还有一种说法呢说他已经用这个匕首呢把自己的刀子脖子给抹了，有说已经死了，还有的一个说法呢就是目前呢还苟延残喘，可能是正在接受抢救。而且这个事情就发生在几个小时以前，所以现在中国的这个消息呢暴露出来呢，表明呢就是现在社会呢你想隐瞒什么大街上的事情是很困难的，不像以前我记得在毛泽东时代的时候，中国大量的灾难，别说是这样的事件，就是几百人被谋杀都被掩盖住。我小时候呢大概10来岁的时候，我曾经参加蚌埠市南山公园跟那个大唐公园开通的那个节目那个仪式，是有一年的中共的国庆节，说两个这个公园开通，地下通道开通了，两个公园实际上相隔不远，本来是一个公园，因为中共占领蚌埠以后呢，他把那个中间修了一条马路，把那个公园中间最繁华的地段修建了一个市政府，所以把日本人修建的这一个市中心公园给他强迫分成了大唐公园和南山公园，是两个公园。然后他这个开通呢，因为他公园收门票，很多人都想着趁此机会买个3、5块钱或者几毛钱买一张票，然后同时能逛两个公园。所以说呢，结果呢这公园的一开通，我当时呢正在朝那个洞口起，就听到前面喊出事了出事了出事了，然后呢就看很多人呢惊慌失措，脸色煞白。最后呢我们在听到的消息是呢，当天有18个人被活活挤死，因为当时呢里面的说是灯突然灭了，然后有人就嚎叫起来，然后大家就惊慌逃亡，那18个人都是被活活踩死的。这才是中国日常，但是呢那个消息从来没有报告。另外呢还有蚌埠市呢有2列火车相撞，其中1列火车装满了化妆，那个化学物品是污染的，是中共的不知道是什么，是化学武器还是什么的，结果呢把另一车的人据说弄死弄伤了几百个，然后呢蚌埠当局呢还调动了几百名囚徒到那去搬运东西去清理现场。但是呢大家都从来不知道这第一件事，是我当场在现场是媒体没有任何报道，我到现在都查不到这个报道。是我第二个呢这个事件呢是我听在监狱里面听说的，因为监狱的人被调取也是在网上都查不到消息。也就是说中国99.99%的这种灾难消息呢都是被掩盖了的，但是在互联网时代它掩盖不了。不过呢这种事情呢多了，我今天都犹豫，因为我在3个小时以前就得知了这个消息，也就是说大概10点半的时候，从网上就能看到这个南京这惊魂一刻的这个视频
还有一些的评论。虽然是消息不完整、支离破碎，但是呢，我都犹豫不想做这个节目，因为这种事情太多了。从最近几天来看，几乎天天张献忠，天天都有人杀人放火，天天都有人去撞人，要么呢就到学校里面去杀孩子、杀小学生，要么呢就开车撞人进行这个。总而言之呢，这都是中国式的恐怖主义、恐怖活动。而且最离奇的呢，这些活动呢，都是因为有的是因为不高兴。而今天呢，这个呢，据说呢，他是因为老婆出轨，所以说呢，他愤恨之余呢，就把老婆撞倒，反复碾压。但是呢，这个为什么这个就是说呢，失恋了也要开车撞人，还有老婆出轨了也要去撞那么多人呢？这个就很难解释。有的网友分析呢，这跟中共现在的这个实行的这个维护婚姻，就是让这个多生孩子，多长韭菜长快一点有关。因为中共现在呢，不准丈夫追究妻子出轨的责任，也就是说呢，不管黑猫白猫，逮住老鼠就是好猫。现在重要的事情是怀孕，如果丈夫不能使妻子怀孕的话，那么其他人帮助妻子怀孕，或者说呢，哪怕党支部书记，他实行的那个，现在中共的那个农村呢，已经实行一个什么，叫做一人不生二胎，这个全程人工受精，所以呢。中共呢，现在呢不准这个男子呢，任何父亲呢做这个亲子鉴定，而且呢，就算得知了孩子不是自己的，也不准提出离婚。这样呢，表面上是维持了这个生育，维持了这个婚姻，但事实上却带来了痛苦。你想想，一对没有爱情的夫妇，让他们同床共枕，让他们每天在一起吃饭，四目相对，情何以堪啊！久而久之，肯定转变为仇恨。这种仇恨发展到一定程度以后呢，可能就要同归于尽，甚至造。就是爆发出更严重的灾难，就像这一次南京新街口的这惊魂一刻，所以呢，这都是悲剧。为什么中国最近这几天发生这类的事情越来越多呢？大家呢都有各种各样的分析。就是说呢，当然中共的这个统治呢，本来就导致人心败坏，道德这个沦丧。也就是说，每个人都极端自私，稍有不快，他就想就是说呢，报复整个社会。这同时也说明了中国人内心深处呢对人类充满了仇恨，因为你否则的话呢，冤有头债有主，你出门左拐是政府，你可以去找那些得罪你的人，你为什么要对那些无辜的孩子下手呢？为什么要对那些大马路上逛街的无辜的这个情侣下手呢？路人下手呢？这显然呢是内心呢对所有人都充满了仇恨，所以从反人类的角度而言呢，中国人这个是最强烈的。还有呢，我今天分析呢，也跟中国的这个环境污染有关，因为环境污染所造成的危害远远不止人们认为的这个什么，就是呢寿命减短呀，或者中国人的癌症增多呀，还有不婚不育已经占到新婚夫妇的六分之一啊等等，因为这个长期的重金属中毒呢，会使人的脑神经系统、大脑系统都受到严重的伤害，不能正常的运转。所以说呢，这个各种各样的变态、各种各样的这个畸形的心灵，或者说是这个人都越来越多，而这些人呢，早晚是要惹出乱子来的。就像这个现在中国流行的网络上一句语言，就是说张献忠越来越多，张献忠已经迫不及待，张献忠要张开狮子大口开始杀人了。实际上呢，这也已经成为中国的新常态，那就是。天天有人搞恐怖活动，天天有人去小学或者去街头，或者在黑夜里面搞屠杀。